姐，这个呢是个帝王啊，帝王在哪里？帝王在哪里？帝王变成了螃蟹，这人家帝王给我戳戳戳，戳他都挠了，没毛病啊！开楼啊！真香啊，挠挠了，没毛病，爽球棒，谁够习惯缠着动静？嘿嘿，帝王，你怎么变成螃蟹了？咱们今天姐记得来吃个大烤肉啊 ！Oh my god， 真香啊！这个大烤肉给我戳戳戳戳它，我不知道干哪嘎子了，肯定是大饺子嘎子，没毛病。弄挠了，哎，你们弄。老铁们，咱们今天姐姐在那吃顿大鱼啊！今天咱做大鱼，大吉大利，今晚吃鱼，拍拍拍上热门，哈哈哈哈！这个大鱼给我戳戳戳戳它，弄挠了，没毛病，双击扣棒，谁扣谁放，财神到你家，弄挠了，哎，你们弄开楼啊！这没法，皮皮虾，我们走去找一个来配友，吃炸鸡，喝啤酒，还能一起拉拉手。就让这皮皮虾给我戳戳戳戳它，弄挠了，没毛病。双击扣八，谁勾谁发，缠灯架开喽。缠灯病的人也得吃榴莲。对人大榴莲给我戳戳戳戳它，弄挠了，没毛病。双击扣八，谁勾谁发，缠灯灯架开喽啊！哎呀！真香啊！吃点东北大花薯子，东北的特色呀，还叫呢，直直的。觉得我吃着还厉害的，给我个双击，就让这花薯子给我戳戳戳戳它，弄挠了，没毛病。双击扣八，谁扣谁发，全到你家开喽！真香啊！哎呀！长寿面呢？
毛病，说你够怕谁够谁怕陈等家。哎，你们要老铁们，咱们今天捡起大家吃的大榴莲啊，地上我是偷偷不够戳戳戳戳它，弄弄了没毛病，这是吃的香，闻着臭啊，哎呀妈呀，开肉这块不下来呀，还这么吃过瘾。老铁们，咱们今天捡起大家吃的大果啊，这是大葡萄果，戳戳戳戳的，弄弄了没毛病，坑坑巴巴，麻麻咧咧，一点也不圆润，盘的。弄弄了没毛病，说你给我把谁给谁挖柴人等家。哦，下馋了。对着我这屏幕给我戳戳戳戳它，弄弄了没毛病，开喽，香啊臭啊，香臭啊，酸土泡泡。开饭时间到，开喽啊。老铁们，咱们今天简简单单吃上一吃啊，说你给我把谁够谁把柴人到你家，弄弄了没毛病，香啊照啊香照啊，酸秃秃长肉肉啊。老铁们，咱们今天简简单单吃的大骨头啊，这种大骨头给我戳戳戳戳的，弄弄了